小猫咪，我来把你哥哥带走，在哪点？在这里。走了，进我家了啊！在村里面看到一只小猫咪，很好看，所以 买回去给小溪。这只，你这只不得吃，是不是小孩子？他吃的不多，只有饱哦，要买点哦。吃饱没？吃饱就走啦。吃不住。让他吃，让其他的吃。他也不爱吃哦，他都。喵，给你吃。啊，他都打。这不啊，他自觉来打我擦的。快来吃。好了，你不吃了。你不吃哈、我们回家再吃。来，不吃，你吃多了，不要吃了，够了，还有吃啊？不吃了，走了，进我家去，进我家住，这个。住的时候，他要叫我一年天多。他那是谁走了啊！我到时候我在你那里得拿一只白色来和他一起。白色的往年有，他们不要白啊。白好干嘛？白也顺很。顺嘛、这个火火还是我们我同事上次叫我买来装，然后没装。哇，这一进去，去吧。给拿的火。走了，去我家了。你们都来送哈，送哈就走啊。以后你们可能都见不到面了。见不到喽。走了。这回下个去的时候，你还你两个打跳啊？嗯。那天都在这。走了。嗯，拜拜，走了哈。不玩了，我走了。不玩了，走了。走了。来。什么？你说呢？买一只小猫咪来陪你。哇，那么高兴吗？快点来看它吧，快点放它出来。在这，他想出来了。好可爱呀、就是我拍视频给你看那个，出来吧。它出来吗？等下你给它起个名字吧。出来呗，到家了，以后这里就是你新家了。这个就是小溪姐姐，第一次见面，去吧。好小只啊！给它起个名字。它是黄色的。嗯。还是橘色的？橘色，那个豆丁，可以、给它起名，豆丁、豆哥，一只公猫，豆丁、小豆丁、豆哥、豆哥，哥，你好好视察一下哦。这里以后就是你的家了，豆哥，跟他熟悉一下，你摸一摸他，他一直在蹭你，对啊。那我他还不是下午刚刚跟我认识，他都熟悉了。你多摸他几下，他就熟悉了。小溪挺喜欢小动物的，所以买了一只小猫咪来陪他玩耍。以后有机会，再去村里面遇到合适的，我还想再买一只白色的小猫咪，两只猫在家里面，它也有玩伴，不孤单。小豆丁。我来啊！你要枕着小溪的衣服睡，还睡在他的红领巾上面。什么？豆哥，你安心睡啊，我们给你。你看，他在睡觉了，睡觉吧。我们给你买你的东西，来，买啥？你看，就那个窝，就买刚才那个就行了。猫砂盆找，哪一个合适？随便吧，哪个都行。哪个都行，这个吧，可以吧，就要这个吧，灰色的，跟刚才他的
猫窝是一样一个颜色的。色嗯，不会醒。怎么不会醒？你看这个小猫咪多幸福呀！我们在这里给它买了的家园。